近期，随着北京气温逐渐升高，地铁车厢内的空调也随之开启。为了让乘客有更好的乘坐体验，北京地铁六号线设定了新模式，同车不同温。对于乘客啊，来到我们地铁六号线这个站啊，他可以通过在平民门前面的地贴啊，他来选择强冷车厢还是弱冷车厢。在我的第八个跟第九个平门中间，还有第十六个和第十七个平门中间，还有第24跟第25个平门中间，都会在地上标有地贴的标识啊，引导乘客去选择适合他体感温度的车厢来进行乘车出行。记者6月18日了解到，北京地铁六号线前四车厢为强冷区域，约为25摄氏度，后四节车厢为弱冷区域，约为27摄氏度。有乘客表示，同车不同温模式可以让民众按需选择车厢，更加人性化。坐地铁的人比较多嘛，就是他的需求不同。你看，比如说像我们可能喜欢比较凉快一些，比较冷的。但是比如说女孩或者孕妇啊，她可能需要就说温度稍微高一些，所以我觉得比较人性化这种的。天气热的时候嘛，就还是会选强冷，但是如果早上的话，然后可能会选择弱冷吧，就感觉还挺人性化的，然后很贴心吧，毕竟就是大家的空调耐受度不一样嘛，所以就感觉还是很人性化的。然后如果就是累了一天了，然后来坐地铁，然后看到这个还是感觉很温暖的，就很暖心吧。我觉得这样设置挺好，因为有的人可能会怕这个风吹，然后有的人又特别怕热，所以这样怕热的人可以往前面走，然后怕冷的人可以往后面走，我觉得这样还挺不错。唯一的问题就是可能原本离那个换乘站近的人，如果想去冷或者不冷的地方需要绕一点远。也有网友表示，在乘坐高峰期能挤上地铁就不错了，温度已经不重要了。尽管如此，大家还是对北京地铁此举点赞。因为拥挤只是针对上下班来说嘛，毕竟平时也有很多人在坐地铁嘛，像现在坐进到地铁里面肯定感受就是不一样了。可能就是早高峰或者晚高峰确实会有吧，就是大家觉得能进去就不错了，可能会有这种顾虑，但是像如果错峰出行的话还是很有必要的。我感觉一些上班族要是忙的话可能会不太区分这个，然后但是我觉得如果对于这个时段，对我们来不赶时间的时候，是可以就是比较方便，就是像一些孕妇啊，像一些身体不好的人，是可以去，就是对他们身体可能会有一些好处。据悉，北京地铁六号线工作日均客运量已突破110万次。地铁方面表示，下一步将根据乘客建议反馈对温度进行调整，未来也可能在其他线路陆续推广。